你现在问他，对啊，做旅行社要有良心的。问他那个餐馆名字啊。9月19号到10月18号嘛，报了一个携程的30天的美国、加拿大的团，然后每个人花了加上自费花了超过4万5，就2个人9万多。第一个问题就是酒店，基本上全程跟我们宣传单上也是不一样的。我们出团通知书上就是具体的每一家酒店就是我们实际入住的酒店，对吗？哦，是的呀。我记得我们住了20几晚，只有一家酒店是床单是换新的。如果是皱巴巴的，就是上面有污渍的，肯定就是之前有人睡下来不换的。是10月11号左右那晚，然后25个人是至少7个人拉肚子，就是给我们吃的东西是馊的，很严重的，就是半夜里面拉了10几次来。我们是随身带那个成人尿布穿在那个身上，就怕万一有一个阿姨就是拉在裤子上，就是很可怜的，不管我们就是拉在裤子上嘛，拉在裤子上来，他们一点表示都没有的，也从来没有道歉过。Much that I can do here. I mean, if it was here, I mean, I would say you probably shouldn't eat there, but yeah, there's not a whole lot I can do though. 除了月底收的，还有饭的也有收的啊，有收的人他说了下一次改正，那下一次改正有什么用？我们都行程都结束了。他先道歉，肯定要先道歉，然后就是按照法律赔偿我们呀。这个产品我们是一个代理的嘛，只要我们核实这个的确存在的，我们对供应商都是。那我现在不是证据都提供了吗？那你们应该已经2个月了，应该已经核实清楚了。于导游他那个人身威胁我们，他就还要报警抓那些男游客，这种事情你们其实都应该好好的跟供应商去沟通，就是要惩罚一下他们，不然他们就这样子下去就无法无天了，你知道吗？这是肯定的，就是说那我就想知道你们惩罚了没有？我都投诉了2个月了，这其实是一件很累的事情。我投诉2个月，你不要告诉我们携程也没跟供应商说，供应商也没跟那边地接社说，然后那个司机跟导游就无所谓的，就是我们流氓就流氓了，就是伤害消费者就伤害消费者。这个事情也算是一个媒体的事情嘛，对吧？我们也非常重视，包括我们这个相关的领导，我们一直都在和供应商的这个对接人、负责人来反馈这个问题，我们也非常高度重视这个问题，对吧？对这个相关的这个司机也好，这个带队的这个领队或者地接导游也好，我们都是会做出相应的处理，但每一次其实都是很认真的仔细的再去和我们供应商做一个反馈沟通，但是收到的一个回复基本上是没有什么变化的。这个食物中毒，根据我们这些常规遇到的这些问题，真的很难去说是这个旅行社安排的团餐，对吧？导致这个食物中毒。那旅馆呢？你旅馆降级了，你行程单给我的这个跟那个实际的，你这个总好说了吧？这个证据总确凿了吧？关于旅店方面，就是说我们是不服的，我们就是按照这个房费是有退还给到您嘛。补偿费用是9913.8啊，对，2个人一共。携程就是给我这个解释，真的很难接受，只能说。零食品 APP 等你下载。